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帕妮妮。刚刚我煮了一点芋头，然后现在正在往里面加一点料做成芋泥。今天准备来完成一个粉丝小宝很久之前的点菜——芋泥咸蛋黄碱水。我和你们说，这几个咸蛋黄是我从端午没有吃完的咸鸭蛋里面抠出来的。主要是我平时也很少喝粥，所以总感觉这些咸鸭蛋都吃不掉，还不如用来做面包。我知道你们肯定会问，那剩下来的蛋白怎么办？我后来是跟面条一起煮了吃的，还挺好吃的。碱水面团里面我还加了一点全麦粉，全部揉圆之后放冰箱冷藏松弛。接着把冷却好的芋泥也分好搓成球，一会儿包在里面。夏天天气比较炎热，所以做碱水的时候可以做一个拿一个，剩下的继续放在冰箱里冷藏。这个咸蛋黄肉松馅，我觉得大家做的时候可以加点沙拉酱什么的润一润，不然的话会太干了。然后今天的整形是把它做成了碱水球的造型，这样子圆圆的一个也很可爱。就是在擀的时候注意一下，尽量四周薄中间厚，不然的话等会儿你们就知道了。全部做好之后放冰箱冷冻40分钟左右，让表皮稍微变干。现在就可以来准备碱水了。我一直觉得它有一股很刺鼻的味道，所以每次在调的时候都忍不住咳嗽。把冷冻好的碱水球放进去泡个30秒左右，然后沥干，在顶上剪个小口子，送进烤箱200度18分钟。来一段延时影像，看一下碱水球开花的过程。出炉之后马上喷水，让表面更有光泽。我做的时候是晚上了，给你们切开来看一看，为啥我之前说4周要擀得薄一点。我下面的面团捏得太厚了，不过味道还是相当不错的。我和小张同学分了一个。这里插播一条花絮，当天晚上是大暴雨，然后我俩又很想去看新上的寂静之地，所以就来了一个说走就走的午夜场，然后第二天就起晚了，直接吃午饭。今天早餐吃上次买的这个腌制好的三文鱼，但是我忘记它是用什么腌的了。因为我放冰箱冷冻的时候把它的包装拆了，所以我到最后都不知道它是什么口味的，但是吃起来咸味蛮重的，可能是烟熏过。OK， 现在来装盘，一人一个碱水球，一点芝麻菜，再放上煎好的三文鱼。好像有一段时间没有出现牛油果了，今天的这个个头巨大，正好一人一半。现在我保存牛油果都会等它稍微熟一点再包锡纸放冰箱里，如果太生的时候直接放进去的话，它就永远会生得像一个石头一样，怎么守都守不了。我看盘子里面还有点地方可以放，所以就准备了秦王还有蓝莓来填充一下。喝的来做2杯黄杏冰拿铁。自从做完香草杏酱之后，我这几天不是喝杏子冰美式，就是喝杏子气泡水。本来还说要拿它来做烘焙什么的，现在想想只能重新再熬一锅了。不过我最近是做了蛮多面包的，因为一直下雨嘛，下了快有半个月了，感觉旁边长江支流的水位都涨了不少。没事就在家撸撸面包也挺好的，后面再跟你们分享吧，拜拜。